怎么了？你不会是想馋我的西瓜吃吧？啊？现在天气热，吃西瓜不好，知道不？我不可能骗小狗的。嗯，真好吃啊。给你吃吧。你是嘴是漏的，斯文一点的你，不浪费，挺好，快快快！你等一下自己给我舔干净啊！快快快，把这些先吃了，快点！咬到我啦！操！还有一点，快快快快快，别吃地上的了，地上脏，真干净了。那你吃皮不？皮也吃啊？来来来，真棒，没有一点点浪费的。小叶子乖乖，吃西瓜嘞，别这么斯文了，咬啊，还咬。嗯，对，乖哥哥，嗯，真乖，你这吃的太斯文了。哼哼，太斯文了，叶子，你学学人家。哎呦，你这块西瓜要吃一年了，快点吃。你这都吃完了，你在这看啥呀？啊？哦，这水分有点多哦。这不要啦，这还要不要？皮吃不吃？皮不吃啊？给你，给你，给你！哎呀，秀妹妹，夹块西瓜。哎，你也不斯文呐，这搞这么快？哦哟，别去舔地上了，吃这，吃这，吃这，没呀、啊？别吃地上了，快快快快快！不吃了就不吃了，哎，还知道皮不吃，这家伙，吃吃吃，快吃！这家伙挺聪明的啊。